各位 P2P 的小伙伴，各位广州 PP Money 小伙伴，近期好消息还是多于坏消息的。好消息有哪些呢？深圳洗头碗的老板，因为好像在田地里割韭菜割的太多了，割了300多万，结果进了巡捕房。小牛饭馆的主厨好像被定为了集资诈骗。红岭创投的周老板好像也被扣了起来。还有像浙江杭州的微贷网，他们已经本息全回，就在上个月的7月21号。之前的视频我也跟大家通报过这个事情。随手记开始兑付利息，这是最大快人心的消息。坏消息也有，像爱前进、九户、PP Money 依旧在小动作不断，要么在收割，要么在降低出借人的预期。耀祖爸爸认为 P2P 大势已去，已经成为了历史产物，退出了历史舞台，全盘清退只是时间上的要求，而且国家也准备了很久，不可能拖得太久。2021年年底也许会是一个节点。全国的 P2P 是一盘棋，全国都会有一个节点，每一个省也会有一个节点。这里面有很多节，像清明节、五一节、劳动节、3·8妇女节，这都是节，都会有一个节点，都会有一个节。像深圳和广州同属粤省，深圳打擂台的人多，广州的擂台也只剩下了1到2家，所以广州的节点会被深圳的节点拖后。所以说广州的 PP Money 在换车，就说明了他现在真的很着急，不着急也没有必要动，不着急就等着在那边等死，等着最后的悲惨的结局就好了。还有那些收债的，不管他们是不是水军，还是来分化的，其实可以看得出来，他们都是想起到一个分化的作用，都是想趁机最后捞一笔。人人贷目前看起来好像是稍微有良心的平台，他们是在适度的收割的假擂台。PP Money 我觉得它是大力杀割的假擂台，已经到了丧心病狂的地步。我这边说的假擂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他们是因为之前我会跟大家分析过主动爆雷和被动爆雷。主动爆雷就是假擂，所谓的假擂就是口袋里明明有钱，明明有硬币，就是不给你，这个就叫假擂。真擂和假擂的区别大家一定要明白，这个词大家要记在心里面，假擂真擂的区别。爱前进我觉得他是自己预料不及的，控制不住的真擂台，他也许真的是想打擂的。至于那些假的擂台，那就是没有良心的，已经谈不上道德，谈不上人，谈不上任何的人情世故了，已经是完全丧失人性，丧失一个做中国人的起码的操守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呢？我们要继续坚持持有自己的债权，我们绝对不能傻乎乎的去打折去下车，那样子只会中了黑心擂台的圈套，成就了他们的阴谋。他们既不要负
任何的法律责任，又可以逃脱惩罚，顺利下车，趁机捞最后一笔，趁最后刮你一层皮，扒你一层油。所以说，我们今天坚持下去的结果，一定会比现在好得多。我不敢妄言，但是好太多，这个词用起来一定不会有错。水军还在，水军还在努力，就说明 PP Money 很着急，反常必有妖。所有风凉话的人反常肯定有妖，积极合理的维护自己的幸福，别要死等，也不要傻等，是要有作为、有行动的，为了自己的父母、家人努力的等待下去，等待春天的到来，等待天亮。关注我，耀祖爸爸。这个视频来之不易，大家看完了请收藏转发。夜空中最亮的星，能否记起曾与我同行